Nyamchi chenpo so to nyingmi chang, gongmi tonglum chenpo nga kyabda, dagara dargam tanto shirmato. Tumba krikche chan la ki shiom tsar, nishirwa sirmi chang kamsa, jakwa tukki shenma yala, jime tanto shakla sura de. Kungji tukpa pura shenji la. Aha, 今天, 我们, 在菩提讲堂当中给大家传述的发如意宝曾经所造过的无常道歌，这个无常道歌呢，我们学院的很多法师也给大家讲过啊，就传述过。我相信我们这里的有些道友呢也会学过，但我想呢，我今天给大家传述的方法是，我用藏语来念诵藏文的传承，可能要两三分钟的时间啊，就三分钟的时间。那这个之前呢，我跟各位这个佛友在这个网上聊天时的各位佛友呢，顺便说一下，我为什么今天串那个法网的无常之歌呢？在我们这个学佛的过程当中呢，学习无常，观修无常是非常重要的。沃登大师释迦牟尼佛有关大乘经典当中呢，也已经讲过。所谓的无常呢，这个在一切修行当中是最重要的。比如说在毗拉耶经里面有这样的一个比喻，所有的众生的这个脚印当中呢，大象的脚印是最庄严的、最殊胜的。所有的观想当中呢，这个无常观修方法是最重要的。所以我想我们现在世间当中的，尤其是住在大城市里面的人呢，整天都是就是忙着这个生活啊，忙着家庭啊，但是呢不知道自己的生命就是能活多长时间呢、很多人有这种毛病。如果你无常观修的不好的话呢，你学佛呢一直会明日复明日啊，就这样最后自己得不到真正的一些结果。所以说呢我现在是我们所有的藏传佛教和汉传佛教的高僧大德们呢，对这个无常呢就是非常非常的这个重视。而且呢法王如意宝曾经在一些著作当中呢也有许许多多的道歌，但其中呢就是这个无常道歌是最殊胜的。法王在世的时候呢给我们也是传过很多次。法王如意宝当年87年的时候去五台山呢，去五台山第一个法呢佛子性和无常法啊，就是当时呢当时我们也是去五台山的时候，很多这个汉传佛教的一些名词呢就根本不认识，但是那个时候呢就是也是一个殊胜的缘起吧啊，就殊胜的缘起。所以说呢我想这个从法王如意宝去五台山到今年呢就是已经有20年了。我想是法王如意宝呢对这个汉传佛教的最开始的缘起呢87年开始的。在这个时候呢，在那个时候就基本上是我们藏传佛教的很多大德呢给这个汉地的修行人呢就基本上呢没有介绍过任何缘。但是现在看来呢就是藏传佛教的这些高僧大德也好，或者普通的这些这个出家人呢，在汉地各大城市里面遍地开花。我想呢最开始的时候我个人来讲也是波斯清和无常这个道歌呢就是也有着非常殊胜的因缘。因此我想呢就今天我们这个网上的道友呢就把用这个上师的道歌给就是大家的耳边传一遍。那么给大家的耳边传一遍的话呢，我相信这个佛法的传承呢是这个价值是不可思议的。我们呢为呢就是得到这些法的这个身影，法的这些妙音呢就是经常也是就前往到很多地方去这个修持这个佛法。我刚来到这个学院的时候呢，当时也是特别的对这个无常道歌有这个信心。那后来呢就是法王如意宝也给我们这个传述过。其实这个无常道歌呢就是我记得有这个32个偈颂。当然我本来呢就是想把这个无常道歌的每一个颂词今天晚上利用这个时间来给大家详细的讲一下。那现在呢我觉得我们以前学院里面的一些法师也给大家讲过，网上也有这个资料，所以我今天呢就是不详细的传讲。不详细的传讲的原因呢，我最近呢就是在学院当中也是
因为学院就是修大金堂啊，很多事情也比较多，再加上是我最近也是翻译好几本书，然后呢又要传讲入菩萨心论啊、引领啊等等，就是每天都是很多很多的事情。所以我想呢，就是虽然我穿的不好，但是在上师如意宝面前呢，的的确确也是得过很多很多非常珍贵非常宝贵的这些佛法的传承。因此我想今天呢，就给大家就是简单的传述一下这个舍利道无常道歌。那么同时呢，我在这里也给大家强调，我们这个王僧呢，从这个去年开始设了这个大圆满学习、大圆满潜心引导文的这个学习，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是我们的大多数的一些这个佛友啊，就是这个网友呢，不像那个世间的这种这个网上的这个没有意义的什么聊天啊，没有意义的一些看一些就是就是不清净的这种事物，最后自相续当中升起各种贪心嗔心啊，不是这样的。我想我们很多的这个网上的佛友呢，很系统的、很认真的学习了大圆满潜心引导文的100多个这个多堂课，过一段时间呢，我们基本上就接近结束了。那么结束的时候，大概是可能无疫期间吧，就是在那个时候呢，我们也是举行一个考试。这当然这个具体的安排呢，就是我们这个网上公布，就是希望你们呢，因为这个这个学习一部论典的时候呢，最好是这个参加考试，然后通过考试呢，就是知道自己的这个智慧是什么样。当然这个考试呢，并不是目的是让我们就是得一点分数啊，或者是获得一点赞叹呢，不是这样的。最主要呢，就是通过这个考试，通过这种方便方法呢，自相续当中的佛法呢，佛法的这种心性和背心，还有这个智慧等等啊，就是越来越增长，要想达到这样的一个目标。所以我想呢，这个我们大圆满潜心引导文讲完了以后啊，就是给大家提供完了以后呢，然后进一步的还有再继续，就是以前传过的有些这个佛法也好，我们现在就是正在这个传授的有些佛法呢，我们在这个网上呢，就是不同的这个实践当中啊，就给大家这个就提供方便，提供方便的时候，希望你们呢就是也应该就是利用起来。为什么这么讲呢？因为你们在网上听也好，不听也好，对我来讲是无利无害的。但我想呢，我们毕竟是这个在出国就是佛学院的一些这个教育，同时呢就是也得过这方面的这个传承。你们现在很系统的、很认真的到一些寂静的地方或者是寺院里面学习的话，有没有这个机会也是你们自己心中有数。所以我想呢，这是这个依靠这个网络的这种方便方法，我们这里国内外的很多的大德和有些这个佛友呢，非常非常的感谢现在我们这个科技发达的如今的这个网络系统啊。我也觉得是这样的，否则的话呢，我今天晚上也是给这么多的佛友啊就这个互相沟通、互相交流的话，一般来讲是这不是很容易的事情呢。但是因为呢，诸佛菩萨的加持，诸佛菩萨和这个三宝的这种加持吧，就让我们呢，就是在不同的地方啊，可以接触就是真正的这个佛法。你们有什么样的这个问题和你们有什么样的这个道理呢？就是我们也可以这个了解，这就是我们现在的这种方便方法。所以我想呢，我们这个这样的这个科技发达的时候啊，千万不要把这个科技呢用在这个毁坏自己精神来世方面呢就你经常呢就是看一些不清净的，或者是整天都在上这个网以后呢就是玩一些游戏啊，就做一些没有意义的聊天啊，那这些呢就是毁坏自己的这个人生，浪费自己的这个时间和精力的，没有任何用处。所以我们通过这个佛法来断除自相续当中的坏意，增长自己的信心和智慧背心呢，对每一个佛友来讲，是我觉得是非常非常的这个重要。因为这个佛法呢，没有这个沟通啊，没有互相交流的话呢，很多的道理是没办法去解开的。以前在我们藏传佛教当中，非常伟大的一位藏传大德，就是叫做萨迦班智达，他也是这样想的。所谓的这个佛法呢，就是没有通过辩论，没有通过提问呢，不一定能发现自己的这个智慧。就像我们这个鼓呢，没有这个窍的话呢，发不出它的声音一样的。因此今天各位这个道友呢也是我相信你们的这个生活工作是非常忙碌的，但是处处时间呢，就今天也是这么多人在不同的地方呢就是通过这样的这个网络呢互相那个沟通的话呢，我觉得这也是佛教方面的一个殊胜的因缘。那么接下来过后呢，我就用那个法王如意宝的这个无常道歌呢，就是顺便给大家
这个念个传承啊，就是念诵传承。念诵传承的时候呢，我是用这个藏文的这种发音呢，就是给大家念诵。然后念完了之后呢，我顺便也是给大家就是讲几句。然后我们这里的有些这个问题啊，就是有些问题的话呢，就是可以大家就是直接呢，就是跟我们这个交谈，就是交谈的过程当中呢，其他的道友呢也是听一下。我想我们今天的这个时间呢，基本上从这个8点到9点钟之间吧，就是大概用1个小时的时间。以后呢，如果有时间的话呢，我也想虽然我这里时间也多，身体也不太好，我们这里的气候也不像你们现在所住的有些地方啊，就是纯光明媚啊，或者是鲜花盛开的地方，我们这里的这个冰呢还没有融化，然后雪呢还没有这个融化，就是外面呢就是也有很多的灰尘啊。然后我们虽然有一些这个，而且我到这个在我们这个菩提江上的地方跟那个我的这个家里呢还是比较远的，就是走路要花很长的时间。但是呢，我也是就是为了这个佛法，就是不是是为这个其他的一些名声啊、地位啊、财产啊，不是什么其他的。我想是哪怕是一个人的，我晚上这个每一次到这里来的时候呢，我就心里想，哪怕是我今天就是做传授的话呢，一个人的相信有一点帮助的话呢，就是心可情愿。本来是今天是星期天，大家都是休息的时候，应该是就是自己也是好好的这个睡懒觉啊，或者是自己好好的躺一躺，也是作为凡夫人来讲是非常羡慕的。但是呢，我想我们很多人的这个人生呢，不知道能当多长时间呢。所以一旦有这么好的这个因缘的话呢，那么我们就是互相呢，就是在佛法上也是沟通的话呢，还是有这个必要的。所以说呢，我也是这个发了就是比较大的，作为一个凡夫人来讲呢，还是发的比较大的心。我想你们每一个道友呢也会这样的，有些可能这个为了这个上网啊，为了这个听这一趟课呢，就是可能也花一定的时间和花一定的精力。这样的话呢，我们这个所谓的这个佛法呢，就是需要有信心，需要有这个沟通的一些努力。没有这样的这个努力的话呢，什么这个境界呢，就是也不可能就是登上去的。所以说呢，我想就是当一会儿方便的时候呢，还有我想起一些其他的话呢，就顺便给大家讲一下。那我今天呢，就是先把这个方如意宝的这个无常道歌用藏语来就给大家念一遍，你们呢就是就自己这个听着，因为我们听传承呢，不要说是我们这样短短的这个无常道歌，一般来讲呢，就是按照这个传统佛教的真正的这个传统的话呢，那么就是我们就像是树那个戒律一样，戒律的话呢也要需要传统传承。同样的道理，我们任何一个法呢，有了这个传承的话呢，它的这个价值是完全是不相同的。因此我们以后一定要做懂传承。那下面我们给大家我用藏文来念那个无常道歌。怎么的吧东北就是能弄把地不记着样几下几所那经过江苏住的一些不去改成让这么分的求解去念起地下别当脏了几个当我妈就娘了他得的马国也是当中没多也是当中自身没多关注的个娘哥哥他也能得了有点跟谁的问话司马拉屯地生绝啊西比农马人德国过了半没多那自己在那个年纪的战斗地的个干净苦因让娘给真就让人养在我命令让罗特那么的我准备着那可惜个送你的一度我们给你求这些有的讲过东国马车的三楼就当车车马东东北北西也能那么加上了别的张家村的郎做老公亲自那么的南京的大人那样电车的高松前面的就是那三西那么东公孙的三人的东张哥红包更热情的这个把我们东卡拉几面的亚人的真的呢对啊啦一顿的美籍也就是江南东巴人有呢那么都接着这趟东森的国防他们都没龙他们都去龙龙森的就那没人从这跟清港当然了东的来也东云没名字路线在国家的把我们自己的脖子当成学比他们说的张中张秋的没老子的这个没人啊张秋年的当让路就路也呢我老狼藉喷从他的老黄文库尽快就是在瑞朝鲜几个有的做的地当上山在忙咱们的没得那等娘穷里了娘不让没得你东方多
他的孙子接着当接着这一张妈妈他那么告诉我的兄弟样子嘛当年的这个让当地混的样嘛当三的是故乡想当到三里我是一样的我能看到的就是东国的地方吧该被地上的住墓就有的地大大上的就是那些有的荣想生到把土生进来男生尊重三地过三那么去的各地地三地我混的接着电池蓝地啊可全面等墙住全部都是小生养鸡的我的那样的全部都从住送上去是龙的过那不在了我们的修的那里他们同地让兄弟我们跟我这个那么多养的扎塞一尊的穷才准备两种土味了在养我懂得该地给其实都是听得那对吧也能行吗大让老师用的这种垃圾呢现在多年了王子哥唱吧现在不是现在探究人们呢养这星期唱了不晓得那么的我这个一里国博一万跟鲁蒙布名气也是拉过的对古人们的满面回答了这个事的希望东墙蓝调这个那么呢那么我这个狼做抗壁那穷哥我们去年把一蓝钱做进门养那地南面么新鲜这一姑娘给这被动的有亲戚有的这个身盘增长了南面就用了这上头什么年为色这样这么不这个众多这个有讲这交通这两通进展让你那么协会年轻的就那这几就是地大大陆蒙古娘穷的地呢真的过一地美容的下的这样让这出来生大些弟兄所生起东河所做自己的那个别年满长心我们比较能讲安琪姐大球球也能讲对吗过让你阿浪阿浪我们的那么路西风上坡的大作地方了那么保险了证明这个也能那地那里没你觉得那么觉得顿对不起是吗他让这个马里的大陆街顿地撒腾个街我们是讲马浪一阵这个也能用同而们那么地方安大卫现在多年了新疆不行都干嘛让穷一地地南宁别做过怕的街外也是里面等天的忙起来大大都能这么我都能我都能够凶那都是不能够得得觉得从这么做坚持的往前的同地我们是整个国民的把患者们的总统们这个中啊因此都赞了都特别没的那叫做什么各位农村就都讲新疆跟中地公本那么的东西啊三万个跟中国讲什么不我不知道怎么样没的你要怎么地办卡呀人家可能就能这样什么各地就是比较长了可以讲中国把心机对曾经我们把一万个赞扬有特别那么的那都有没的给我们不及什么那都破了三万就通达了你的其实是跟马上我那都是他马上他们老说呢人得去做各种工程结婚呀虽然你没有去成王人没那些康行前面往前呢没得写了叛逆比当去去去的马上就现在那在比例能够得给你们在中马上过个那么的明起码跟人家下得当这是写了地的马上就去大马上的人去就不知道了反正三十年能让这百亿就跟这么高东边回家让这个我妈就当然赞叹的没没人就真对症祝祝蓝白罗杨松大杨丹娘这个祝福辛苦瑞秋了一顿就没见地南洋门街的咱们街对应着大马也不知道过去的古人呢都当年能拍这只地方的到了吗修人出的人那么娘通州了去去去东边更加好的话我是娘都了摸摸好，这是那个方如意宝的这个无常道歌啊，就是这个无常道歌里面呢，度降呢，就是我们现在的一切都是万事万物都是无常的。比如说我们世间当中的现在的这个所有人，再过一百年的时候呢，就应该说是在这个世界上是基本上都已经离开了世间了，离开了世间。所以我在向我们今天晚上听课的这些。道友啊就是这么多人但再过一百年的时候呢恐怕很多人都已经离开了这个世间那当离开人间的时候呢我们如果没有得到一件这个佛法的基础啊没有就是得到这个发生菩提心没有发愿的话呢那么生生死死漂泊于轮回当中所以说呢我想我们今天的所有的这种各位道友呢时时刻刻都是一定要观想无常观想无常的教言呢大愿们潜心引导文当中也有大愿们信息学习大乘书里面也有然后还有
比如说这个善法报曼论啊，还有这个开启修行门课啊，这些非常深深的教研里面都有，还有其他一些高僧大德写的和翻译的书里面呢都非常多的。所以我想呢，我们今天呢，就大家都应该怎么想，我们获得这个人间的时间是不一定很长的，那么现在有自由自在有机会的时候呢，大家都是一定要珍惜我们的这个人生，大家一定要发生这个无常的这种菩提心，这一点的的确确是对我们这个人生的价值观来讲是非常非常的重要。我自己想呢，就这样有时间呢，就是每个礼拜天呢，有时候我不太空了，空的时候呢，我们像短暂的一个小时当中呢，在法王如意宝的著作里面有许许多多的一些价值的这个有价值的仪轨啊，有价值的一些这个道歌啊，那么这些传承给大家念的话呢，慢慢慢慢我们以后啊，就是很多的这个法王的这种著作的传承啊，还有一些经典的这个传承给大家慢慢慢慢注解起来的话呢，可能就是得的比较多一点。同时今天有个别的一些佛友啊，就要求让我们那个就是穿一个什么那个这个护法的这个衣柜啊，就是这个护法的衣柜呢是我在这里也念一下，第六洞跟六扎兰陀杰六从八面金枝三千点的六扎都该做方向去速龙车都三顿三顿走的红根都三顿一行车的走了愿点嘛个大人嘛一起来当几天妈妈宋龙州的九龙城连坐的是张忠将军钱伯拉和拉这个当地龙门区区在当地个这个地区区宋龙州的九龙城连坐红楼当地地位钱伯特列斯了也对他们这个朋友做很是自家去做的宋龙州的九龙城连坐的是把马文个观念头接接等这边点过要了这个马不管过这日节宋州九龙城连年正坐的我年人不接老苏让能够因为新能交流的第三大这八等从头梦着不是有人不接老苏让的关系而只能叫人腾讯三大这八等求等他们为什么做了五马红马的人给了本马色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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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五马马的叫声起我三级了叫声起我去了叫声不给人了叫声起我给了大将苏拉大兵皮都送给了那边三十岁那当个帮他的家去当扎心陪着人咋的苏拉好今天呢就我们年诵的传承呢，就是大概这么多，然后呢，接下来过后我看我们这里的有些佛友啊，就是有什么样的这个问题，然后你们呢也可以问一下，我在这里呢不一定能回答，但是呢，我想大家毕竟在这个佛教上的一些沟通啊，佛教上的一些教诲呢，不管是谁懂谁说的对，互相沟通一下应该可以。实践上的这些人们呢，每天都是做一些。为了精神的一些生活和为了精神的一些事情呢，也是忙得不可开交。我想我们这个佛教徒呢，就是在网上这样非常有意义。大家呢，因为我想在这个这个中观报曼论呢，就是这个中观报曼论当中，评述佛法或者是与佛法结缘呢，就是讲述了这个五种功德。所以我想我们今天呢，大家都是有向往这个解脱啊，就是应该有功德的。听哪怕是一堂课，或者是提出一个问题的这样的这个功德呢，也相当大的。所以接下来过后，我看我们的这个佛教的道友啊，看有什么样的问题，我们顺便就是回答几个。哎，壮士你好，我想请教您一个问题。好。哎，壮士。哎，就是说吧，我们接触佛法吧，接触的很晚，学的不好，我就念那个念的我们汉地这些经，完了念完汉地经，我有时候吧学学那个拉拢课本，完了之后呢，我们回向的时候，那汉地那个回向行不行？行。完了之后吧，我学了个经啊，完了学地藏经、金刚经，学的很多，有的说这玩意儿学的太多了，算不算盲从瞎练呢？太多了，太杂了。这样的，这个学的，金刚经呢，学的一些地藏经呢，都不会杂的，应该我们可以学的。汉传佛教和藏传佛教的一些不同的观点呢，在究竟的观点上是，圆融无为的道理呢，我在其他的一些论点当中也提过。然后呢，就是大家不管是念什么样的经度，应该没有什么差别。尤其是，汉传佛教里面的这个金刚经呢。对大家来讲是价值非常大。我看到我们这里今天晚上的很多道友的名字也叫金刚经的。
好，参谋，我有个问题，就是不知道《智利广论》一有里面有讲到亲近教授和不亲近教授，我想确定一下，到底何为亲近教授，何为不亲近教授？因为那个一般的话，亲近教授呢，就是可能是这个具有法相和具有一切这个圆满德相的，就是叫做这个亲近教授。否则的话，那就是不叫。当然，这个道理呢，应该在这个《一系普度盘钵》他讲的内容里面就是有的。我那个《菩提道次第广论》呢，没有讲，就是所以不是特别的清楚。那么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您在《入行论》中说，菩提要想升起菩提心，必须要有出离心做基础。那我是不是可以理解为，如果没有升起真实的出离心，就不能升起真正的菩提心？是这样的，这个真正的这个菩提心呢，就是应该说是需要这个菩提心，这个出离心的基础。但是呢，这种这个出离心呢，我们这个实践当中呢，就是也有这个集中啊。比如说，我现在从现在开始呢，应该向往解脱啊，就是向往解脱。在向往解脱的过程当中呢，所有的自己的命运力量呢，就是不是主要放在就是自己的属位。如果这样的这个心呢，就是也算属于发菩人的一个出离心。所以我们很多人呢，这个学佛的目的是什么？学佛的目的就是在这个三界轮回当中获得解脱的，而并不是为了精神当中的发财升官呐等等。所以我想，这样的这个菩提心，这样的出离心呢，应该我们也可以这个发得起来，因为这个目标已经搞定了。然后自己想获得解脱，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开始这个静静的修持菩提心。所以这种这个出离心呢，我想每个人都是应该可以发得起来。那么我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那个《金刚萨埵修法文》里头讲到杀生有一个加行，就是看到战争片、战争报道，那么是不是所有的战争片都不能看呢？但如果是不是为了这个利益众生了，不是为了弘扬佛法，而这样看的话，自己用一种喜爱的这个心呢，就是对战争有兴趣的这样的心来这个看的话呢，在我们的这个阿赖耶上面还是种下一个杀生的加行的这种种子。上师好，顶礼上师。然后我们有几个问题，就是是几个佛友提的，就是为了风水好呢，把佛像埋在土里，这样有过失吗？这个没有这种传统，没有这样的规矩，就不应该这样做是吧？我绝对不应该这样做吧。如果你是那个大佛藏大师呢，就是交给这个土地护法神的，有这种传统。但是这个我们一般人呢，可能不行的。所以，以前在藏地战争年代的时候，为了隐藏佛像，就是就埋在地里。那其他呢，我没有看过教本。下一个问题，往生被能不能随着尸体焚烧？可以。或者是随埋葬也可以。对对对，就是尸体一起埋上的。下一个问题是，宁玛巴传承如何上香，如何磕头？宁玛巴传承的烧香磕头跟其他传承的烧香磕头一样的。定力上师，请上师加持我，让我心上欲早日证到无上菩提。我有一个问题想问，就是洗脸或者吃水的时候，念什么咒啊？念金刚萨埵心咒。不是，内蒙古呼和浩特观音寺，上师。哎。在我们观音寺现在有140多位学员，请菩提道次第广论和日菩萨行论。那个就是学对我的能力有限，每个礼拜六、礼拜日，参加3节课，所以要求呢，堪布从小院呢，配为上师堪布，给我们这里传授佛法。那我自己过来吗？哎，上师你好，上师你好，我想问一下上师，在我们小组学习的过程中，小组学。有的师兄弟就是上师来了，希望大家就是建塔呀，还有是供养呀等等，像这种情况下我小组是怎么处理啊上师？是这样的，我们现在那个分的一些小组啊，
学习这个这些佛法的目的呢，不是主要是给别人供养啊，或者是做一些其他形象上的事情。所以我们这个个人的这个情况呢，我们就是一律也是就不重视。但是呢，我们各个这个菩提学会的所有的这个小组呢，如果大家集体要做一些这个捐款呢，或者是做一些事情的话呢，必须要通过我们的这个弘法部。所以说呢，因为我们这个佛教当中呢，大家都是也清楚，我们这次这个建立菩提学会呢，不是目的是让大家做一些这个积极性的做什么其他的事情了。包括我们这个学员的任何一件事情的话呢，我不是以菩提学会的名义来让你们做。你们在这里住着的这个学会呢，主要是当地好好的这个学习这部法。只有这个学习方面的这个权利，各位组长也是在学习上面和文思修行上面住址的话，那有权利，其他的任何活动呢也没有这个权利。因此大家呢应该按照这个这个弘扬佛法和文思修行的这种这个精神啊，就是跟着这个原则呢，就是进行操作，拿着转经轮是吧？我们想弘扬这个转经轮嘛，上师。挺好。还有一个上师，就这个转经轮有时候转经轮有时候这个声音消除不掉，这个怎么办呀，上师？这个转经轮声音消除不掉，可能问题不是很大的，因为那个转经轮呢，就是现在可能各个地方做的不同，有些地方质量好一点，有些地方不一定质量很好。但不管怎么样，你那个用了转经轮，功德非常大的。还有一个善事，就是一个电动的转经轮善事。这个里头他们的心咒，我听有些师兄弟说，他们做的有些我们不太了解，我们敢不敢请啊，善事这个？应该是可以吧，但是最好在卖的时候呢，就是打开看一下里面的是不是这个经文的六字真言。好，我代表我们这个小组。顶礼大恩上师，我们这儿有34位学员。愿上师法体安康，长久住世。谢谢。哎呦，我心里太激动了。上师，我们这小组呢，有一个同修问一个问题，就是说念咒的时候，它的作用是我们念咒的作用，还是佛菩萨加持的作用？是这样的，念咒语的这种作用呢，一般来讲是这个咒语是诸佛菩萨的这个真实语，真实语呢就是它的规律上，也就是说它的本性上呢就是有不可思议的价值。然后通过我们的这个清净的心性来念诵的话呢，这个诸佛菩萨的这个真实语和注意他自己的这个发心力，然后我们的这个心性的这个清净力啊，就这三者因缘聚合的时候，它的力量是非常大的。好，谢谢法师开示，顶礼大师大恩上师，谢谢，谢谢，谢谢。哎，上师你好。哎，你好。有的时候修这个出离心的时候会，产生一些就是。好像类似于说是出离心，应该说不是出离心吧，就是说对这个有一种厌世的那种情绪，也就是说可能会经常去观察别人的过失，就是说请问上师，请上师慈悲开示，怎么样去用什么样的一种窍诀对治这样的一种这样的一种心情呢？是这样的，这个我们的这个出离心和平时的对这个事件的厌烦心呢，还是也有相同的地方，也有不相同的地方。那么相同的地方是什么呢？出离心也是对这个轮回呢有一种这个厌恶的这种感觉，而这个真正的这个厌世心呢，因为有些人在生活上遇到一些困难呐，或者说是家庭遇到一些这个不顺的时候，对这个事件有一种厌烦心，这是他们的这个相同的地方。但不相同的地方呢，厌世心没有什么这个目的，就是只不过是对这个轮回还是很不满的。而这个出离心呢，对整个三界轮回就绝对没有这个任何意义，我一定要获得解脱，获得佛菩萨的果位，
佛国菩萨的过位呢就没有任何这个痛苦，所以自己从轮回当中像获得解脱的一种心情。当然这样的这个心呢依靠这个文思修行啊，祈祷上师三宝啊，通过各种方式来就是闻果啊，就加以闻果。上师您好，我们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听到的有一个易乐的名词，希望上师为我们解释一下，谢谢上师。所谓的这个易乐呢是这样的，我们这个信的意思，比如说我心里面产生一种这个对三世三宝的这个信心呢，那么三世三宝的信心呢，我们平时在佛教当中可以叫做这个易乐清净。易乐清净呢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意识啊，就易乐的话呢，意识或者说是心态的意思。你们有多少人？我们现在有十个人。哦，丁丁上师，我是弗兰常德师门入行的小组的学员，这也就是书上说的法治吧，就说有点。是这样的，我们那个学习啊，就是任何大乘佛法的时候呢，当然你如果能帮助啊，就是不管是他的心态啊，他的行为啊，以及只是他的思想上的任何一个这种这个痛苦的这种现象呢。我们应该这个进行尽力的帮助，当然帮助的方法呢，每一个人应该自己选择。所以学习大乘佛法有一种特点呢，我们表面上看起来有些人呢，可能就是不需要帮助啊，或者说是不应该帮助啊，这种想法是实际上是错的。一定要不管是他是什么样的这个人啊，只要就能帮得上的话呢，那么我们一定要这个发心，这就是大乘佛法的特点。所以说呢，哪怕是自己的这个身边的一个人，每一天当中呢能做一点点的事情也是可以的。我前两天呢，我们这个《如菩萨行论》第六期的这个话上面呢，第六期的这个发本上面呢也提了一个次，那么提的次的内容呢就是说我们每一天呢为众生应该做一点这个孝事，只有这样就是才能我们的人生是具有价值。就是我从内心当中也是这样想的，也许别人的这种这个方法呢就是应该是这个别人的这种这个想法呢就是不一定是这个很重要，但是我们就尽量能帮得上的话呢就是会帮助他。就是我们学习选择的这些教徒应该如何修持上师一讲。这样的寒川佛教的宪宗当中呢没有这个发现必须啊这个修上师一讲，就这样的这种修法都是没有的。但是我们藏传佛教当中呢，不管是宪宗密宗呢，都有一些上师的这个观想方法和就一家法。上师你好，我想问一下，上师为什么信教的人总是诽谤佛教？说我信佛教就得下地狱，问我是选择上天堂还是下地狱。我当时我就说我宁愿我下地狱也不愿上天堂。因个人的信仰不同，信心不同，什么事儿不是强求的。请问上师，我们应该怎样面对经常诽谤佛教另派的人？是这样的，那个因为我们那个佛教的话呢，实际上在这个世间当中是应该是就最殊胜的最定红的这个佛教。当然你没有这个信仰佛教之前的话呢，可能是很多人呢、就不知道什么是诽谤啊，不知道什么是亵渎啊。人往往那个信了教以后呢，就知道是有些人的知见不对啊，这种现象倒是比较多的。但是我想有了这个信仰和有了这样的这个信心以后呢，就自己应该就认认真真的就是对待。当然这个关于这个上那个天堂啊，就这些呢，我们一般来讲不应该就是发愿。因为这个天堂呢实际上也是我们的这个世间当中啊，就人天互报，这是就我们这样的一个菩提道次第的时候呢，就是这是孝师道，就是就连这个众师道的也是道不上的。所以还是要为了利益一切众生啊，这个发菩提心，这是大师道的行为。你好上师。你好，给我们传承那个极乐愿文的传承。极乐愿文是一个摩诃仁波切，极乐愿文是一个
那么是一个段的积累圆满诀，这个我待会给你们唱。谢谢上师，谢谢上师。上师你好，我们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就是说那个人生是如梦如幻的，那想请问上师，我们这个人他是实有的还是虚幻的？既然是人生如幻如梦的话，那人哪里有这个？除了人以外，人生哪里有啊？所以，既然是人生如梦如幻的话，肯定是，这个。人也是如梦如幻的，所以我们这《般若经》里面有一句话，《般若经》里面的是这样讲的，是神指来自涅槃以上的法呢，也是如梦如幻的。所以我们在这个世界上的万事万物呢，全部是无常的，全部是这个如幻如梦的。其实如幻如梦的这个这种法呢，就是我最近翻译完了一部叫做《说大圆满虚幻修习》。大圆满虚幻修习里面呢有这样的八种幻化语啊，如梦啊，如幻啊，如阳眼啊，如岁月啊，如千大过程啊，等等等等，就所以你们以后呢真正要想了解人生的如梦如幻的话，就希望多看一下大圆满虚幻修习。谢谢张师，感谢张师。好，下面我把那个积乐原文，就是这里有摩诃仁波切的一个段的积乐原文给所有的人念一下啊。人把我们把公司所了解了，弟弟登记之身的那么想征求的三界的真相，那时候的见机先更死点出阶级中的天内将那真相，这继续把官员用词做不拉等我接纳前等不马偷偷到飞翔，对吧，讲的自己的接当人把我后面那龙总能让他的心不受我曾经我后面老所让的他后来没想起曾经那样给三他都得真相去继续人工男子不是先接落，这是摩诃仁波切的这个极乐原文啊，就是十方万如意宝经常念，我们那个这个拉众客诵经里面都有，你们唱的这个极乐原文不能念诵的话呢，我们都要发往往生这个发愿往生极乐世界，所以呢经常念这样的这个寂寥原文呢很断的，就应该没有问题的，所以希望我们今天听说这个菩提讲堂里面的所有的道友啊，就是都好好的念一下那个寂寥原文。感谢上师，愿上师长久住持广热法龙。 OK， 谢谢上师。哎，你好，堪布，我想问三个问题，一个是什么叫了义法，第二是文殊菩萨给比丘讲空性，500空性都死了，请问这是了义法吗？还有一个问题是金刚萨陀和金刚池的关系。是这样的，了义法呢，就是是最究竟的，就是佛陀呢，就是为这个宗师呢，就宣讲的最深深的、最究竟的法，叫做是了义法。然后这个妙义法呢，就是在我们这个修行的过程当中也是一定要信求，就是因为四不一当中呢，就是必须要不能依靠不了义，要依靠了义。金刚萨埵和金刚次呢，就是其实在本体上是没有什么差别的，但是在现象上呢也有一些这个差别，因为这个金刚次呢一般是密宗当中的一个特殊的这个如来的名号，而金刚萨埵呢，我们平时也是这个修忏悔的这个最主要的这个本尊。我想问一下师父，听说你最近在建一个小学叫慈悲小学，不知道进展如何？我们想做一点事情，想请问通过什么形式来完成我们的心愿？谢谢。是这样的。这个所谓的最近我发现的这个慈悲学校呢，也是我的这个家乡啊，我原来这个读小学的地方呢，最近我可能很多年已经睡着了，就是不知道我的家乡是变成什么样的，我最近开始醒过来了，我醒过来了一看呢，我们这个家乡尤其是我读小学的地方呢，就是非常的就是不好，怎么样不好呢？我去年一段时间去看了一下，我们那里大概是有可能这个1000多户呢，就是现在这个学校里面这个在学校里面读六年级的这个人呢，就是大概有3个人了，然后读5年级的人呢有4个人了，
前一段时间我是要在这个学校呢就是进行扩建，然后到那里去彻底去逛，就去看了一下，最后呢有一位老师给这个教室里面讲课的时候，本来他们班有三个学生，也就是说是今年的六年级的学生了，但是呢就当天一个学生没有来，就所以只有两个学生和还有一个老师在讲课听课。后来我跟他们说开玩笑，你们三个人是不是在喝咖啡？所以现在这在那里的这个教学状况是非常的这个可悲，而且我们有1000多户，大概是有这个也5000多人吧，在5000多人当中呢，现在读高中和中学的呢只有11个人，读大学的一个人也没有，所以在那里的牧民的这个生活条件也差，再加上呢他们的这个就是各方面的这种读书的这种重要性呢，就很多人都不知道，所以我自己也是以前在这样的一个这个学校里面就是成长出来，我现在回顾一看这个学校呢就是也破破烂烂的，就是然后我最近呢就是也发现前一段时间在我们政府这边建立了办理有关这个手续就办完之后呢就是现在这个准备正在这个修建，就是我现在是明年呢就可能在8月份之前呢就是基本上这个修建，当然刚开始的时候很多方面的时候还是有一些这个困难和就是有很多的这个事情要做的，但我想呢就是慢慢的可能会好起来，因为做任何一件事情刚开始的时候不是特别的这种这个方便呢，逐渐呢应该会知道的。具体的有些这个我这个学校呢叫做是制备学校，就是具体的有些情况的话呢，我想是大概在1个月左右的时间呢在制备服网上面呢就是可以给大家说明。那师傅意思就是说1个月以后才能知道具体的情况，那这段时间我们能不能做一点什么呢？那你们这一段时间好好给我加持吧。那师傅，我们这边有一种特别好的材料了嘛，是用麦秆做的，可以防水防火，很适合高原地区，就说搞建筑，那需不需要这种材料？需要。是这样的，我那个可能这个教师宿舍啊，还有学生的这个宿舍啊，这样的话呢，现在初步的有一些也有这个安排，就是正在这个建的，但是呢，可能是有些地方可能不够，就是如果能提供这方面的方便呢，也非常感谢。那具体做的话，我们找哪个部门或者是哪位师傅对接？这个是我具体呢，就是到时候我在那边工程上呢，就是也有安排一些人。我本人呢，在学院当中现在。就是在这里的这个修建大经堂啊，还有很多很多的事情呢，所以我到时候呢就是可以就是给你们安排一些那个人呢，就是具体的事宜呢就是到时候可以在这个私下可以商量。那能不能在制杯佛网上就说发布一下那个账号啊，或者是哪种渠道方便我们？好的，我最近我再看看吧，好吧。谢谢。好，谢谢。你好。你好。上次你好，我们是深圳明星斋的。首先就是说上次就是为了我们广大的那个弟子，然后就是保重身体。我这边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大家都是通过学习，然后呢就是都获得了很大的利益，然后我就有个心愿，就是想就是说如果能把这个佛学就是传播到我们那个中学里面，如果都能纳入这一方面，或者就是我们那个党员都在学习这一方面，可能的话就会有很大的利益。怎么样去实现这个愿望，我就想问一下这个上司请教一下，谢谢。是这样的，我们的这个佛教呢，大家都知道是一个慈悲和智慧的佛教，那么这样的这种这个智慧和慈悲的话呢，在实践当中，不管是人和一个这个团体当中啊，或者是宗教当中啊，或者是在这个社会层次上呢，都是需要这样的爱和这个智慧就这样的智慧呢，逐渐我们在不同的这个社会场合当中呢，
可以这个弘扬开来。当然这个弘扬开来的方法呢有各种各样的，因此首先我们要这个随顺时间，想把这个佛法的真正的道理呢让很多人了知。要了知的话，先自己要知道，如果自己都没有感受，没有这个打动自己呢，要说别人也是有一定的困难。因此佛教的非常深深的这些奥义的教义呢，我想是大家一定要就是通过这个文字，然后呢在这个社会当中进行弘扬。当然我们现在我是这样认为的，像那个基督教啊，很多的这个宗教呢，他们通过各种各样的这个方式啊，然后呢就是把这个自己的这个宗教呢就是在这个弘扬的这个实践当中去的。而我们佛教徒呢在这方面就是做的不是特别的这种这个圆满，因为很多人呢要么在这个山谷里面去这个自己这个实修啊，很多佛教徒呢我自己要向解脱，我自己要实修啊。其实这种说法呢一方面是对的，我们要解脱，但另一方面我们一定要把这个佛教的智慧呢传导给这个社会当中的这个这些人群当中去。那么这方面就是一定要发心，就是要努力。经理上师，请问一下，有两个问题，一个是就是我在大连开发区的居士，马居士，那个阿弥陀佛，请问一下那个新入学这个菩提小组的学员，现在有很多。那个是不是先让他们学习一下这个净土教研？是这样的吗？居士啊，你好，就谢谢你，我在那个屏幕上也是认识你了。那个是这样，我们这个新报名的这些人的话呢，就是应该是先从净土教研呢，或者说是入菩萨行能开始都可以的。过一段时间呢，我们从今天开始呢，也在最近呢，就是准备。所有的这个菩提学会的人呢，就是大概是在可能八月中旬的时候呢，就是做一个考试啊，就是做这个考试的有些方法呢，我们也是这个尽量的就想尽一切办法，就是满足大家的意愿。然后后来的这些报名的人呢，可能是大概在这个今年的十月份左右呢，就是在补考或者说再次的这个跟上的时候呢，就是第六批之前呢，就是做一个考试。那么具体的有一些安排呢，就是我们的这个相关这个负责人和相关联络人员呢，你们可以这个进行协商。师傅，我有两个问题问师傅。第一个问题，从身体的本体而言，身体是四大组成的无情法，也是一种粗大设法，而所谓的心则是非无情的明清之法，请上师开示。是这样的啊，那个这个身体是无情法，然后心是有情法，明是之心。这个呢应该就是按照这个唯识宗也好，中观宗的观点呢，就是都比较容易这个了解。你可以呢就是翻一翻入菩萨行论的就是第三品当中，关于这个问题呢也讲过。然后纪实论的第二批里面呢，就是也讲过这个问题。那个我们这块儿吧，经常那个这段时间经常来活佛，等是我们现在学的入菩萨行，觉得自己现在文史这个方面还不够，等着他们活佛来了就要传法，我们不去还有点不好意思。上师请开示，我们怎么做？是这样的，那个就现在很多地方呢，就是所谓的这个接待上师啊、活佛啊，当然这些也是，如果真正你发现呢，具得的善知识啊，具有发现的善知识呢，一直也没有什么不可以的。但一般来讲呢，我希望我们这个菩提学会的人呢，也没有必要就是住着去今天对去哪里，明天去哪里，这不是我的这个依据所在。应该我们一个集体呢，刚才也讲了，就大家都是集体这个闻思修行，就是这方面呢就是发挥一定的这个作用。其他的事情呢，我在这里呢就是也不敢这个评价，应该自己呢用自己的智慧和佛教里面的大乘的一些教言呢，就进行这个趋势啊，就这是非常重要。好，今天呢，
我想我们这个菩提讲堂里面的佛教的交流呢，就是应该就是到这个到此这个结束。因为今天可能我们一个讲堂里面呢，就是网络系统就是在这里出现一点问题，可能有些道友呢就是没有就是让这个能发问，就非常抱歉。因为我们在这里跟你们的这个大城市呢就是不相通的，有时候呢网络不听话，有时候呢没有电呢。今年我们冬天的时候呢，很长时间都是通过发电就是给大家交流。那么今天的虽然不需要发电，但是呢一下午都是有时候停电呢，就各种情况都有。所以我想今天呢，就是我们一个讲堂里面的很多道友呢，就是可能是没有让这个提上问题，但是呢就大家的这种交流的道理呢，就很多人都可能听到了。其实我刚才是这样想的，虽然有些人的问题呢就是一般般的，但是呢通过自己的内心来想的话呢，还是每一个人有不同的一些这个问题，这个问题的来源呢也有种种情况，所以呢对大家说是应该说是有一些帮助和这个利益。那么我们以后呢也是尽量的想办法，就是给大家从这个佛法方面呢这个做交流，希望呢就是大家短暂的人生当中一定要认认真真的这个学习佛法，这就是我始终都是这样想的。那么今天呢我先是就是我们的这个菩提讲堂里面的这个佛教的交流呢，就是到此为止，非常感谢大家，阿弥陀佛，晚安。